嘿嘿，瞅着大红花，咱这些根本不愁做串粉，以后的果子绝大。哎，我花也比你红，授粉肯定比你多。就是这太红，吸热呀，这玩意儿。哎，可不是我，又晒化了，这边就要帮我晒晒光呗。哎，你那个官事还真多哈。对，还是不行，我的花粉都要糊了。哎，嘿嘿嘿，这下不热了。哎，你把花塞肚子里，咋授粉呢？管他呢，我可不想被烤糊来着。哎，也是哦，保佑要紧。哎，老板，你这果怎么肚子里还有花儿啊？这是啥新品种吗？啊，这是无花果，这花儿怕晒，他就把花儿藏肚子里了。这肚子里有花儿还有果，这都加钱，存几斤啊？